好，花莲市公所向营建署争取了补助经费，将白灯塔公园以及中韩公园的旧有的设施全面改善，预计在农历年前可以分别完成开放。日前，花莲市长魏家贤在工程队长余世伦的陪同下，前往了白灯塔公园视察基础设施改善工程，现场也由设计建造单位台点工程顾问股份有限公司人员进行说明施工内容，并陪同市长等人体验新作品石子步道以及才刚完成地坪的篮球场。而这项工程是在去年十月开工，预计在今年一月底农历年前就可以完工。在去年度的时候，花莲市公所向内政部营建署争取了大概将近630万元的一个预算，加公所的本预算70万元，那一起来做相关的一个公园的改善。那我们预计将这个经费放在我们的白灯塔跟中韩公园，那在这个阶段已经看到整个施作的成果已经有一些雏形出现了。那在白灯塔公园的部分，我们会看到整个篮球场的一个改善跟步道的一个改善，还有一些我们过去比较公园比较多的坑坑巴巴的部分也做相关的改善，那还有一些厕所的设施来做相关的改善。那其实我们希望说在过年前就能够完工，农历过年前能够完工，那也希望我们每一个公园来做相关的一个改善之后，能够让大朋友小朋友来这边安全无虞的来做相关的游憩。那我们未来会在各个公园打造不一样的一个游具设施，跟不论是亲子的或是长辈的，让每一个大小朋友都可以感受到公园的一个活力跟魅力。在白灯塔公园可以看到已经有些雏形出现，包括舞台面材已经换新，闽石子地坪也都全面完成，另外篮球场的地坪整建围栏也已新建完成，未来还有台阶看台可以让来打篮球的市民更加安全。市长魏家贤也表示，公所未来会持续针对其他公园急需改善的问题，向中央争取经费，提供花莲市民友善宜居的公共空间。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